永吉公园内最负盛名的炮仗花拱门花廊道重新设计彩绘，从莺歌与世界的距离为发想，以充满当代感的艺术手法，用白与灰衬托出莺歌区的代表色莺歌红，连接在地艺术与世界的距离。这是新北市政府为了创造永吉公园的不同特色，让游客有新的游园体验。特别由新北市政府美学顾问团队总顾问陈俊良老师与国立台湾艺术大学学生、莺歌区公所及永吉里长林茂哲合作完成。我觉得莺歌其实在台湾其实算是最成熟的一个文创基地，因为其实台湾并不大，常常出国的像我们局长常常出国就会知道，其实整个台湾其实以人口其实跟一些国际的大的城市来比，其实2300万人也许就是某一个国家的一个它的首都这么多人。所以呢，其实不要小看我们这边虽然只有2000多万人，但是以莺歌为核心，我觉得它除了是成功的一个文创基地之外，它可以在这个公园里面去教育在这边散步的，不管是阿嬷带着孙子或者是年轻人在这边约会，除了他们在休憩之外，他们还可以多认识一些跟这个城市之间的关系。我觉得这个是我这一次在创作这一个简单的这一个炮仗花的这个步道的时候，我希望做得到的地方。陈俊良老师说，莺歌是一个相当成熟的文化基地，以永吉公园为核心，在公园里市民除了休憩之外，其实还有教育的效果，让大家可以认识莺歌与各个城市之间的关系。陈老师表示，这次只列出十几个知名城市，有机会的话还希望能够纳入更多的城市。其实如果这条步道更长，我希望能够有100个城市，但是这个距离大概就是我只能放到10多个、15个左右。那事实上，如果后面还有第二期、第三期再延伸的话，还有很多很多的城市，我都觉得其实可以让民众来认识、了解。为了提升整体环境美学，实现宜居城市的愿景，新北市政府成立顾问平台，针对城镇风貌、景观彩绘等工程，提供环境美学相关建议及咨询意见顾问服务。这次永吉公园步道彩绘率先重新设计更新，除了是新北市环境美学提升工程的一环，也是莺歌都市美学再提升的开始。希望在市府跨局处通力合作下，打造莺歌成为未来北台湾众所瞩目的艺术观光之都。记者沈金华、曾定佳，莺歌报道。